我算不上厉害，我觉得厉害的演台词功底厉害的演员很多。他唱歌更好听。哈，我要给大家放一下，那天我们出去跟朱莫言，我们跟朱朱玩，然后他们在，就是我们一堆人在科特威，他们在那唱那个啥。你录啥？抱一抱，放点好听的，这个这么难听。前面还挺正常的，搁那哎抱一抱，前面怎么唱？春天里那个百花鲜，我和那妹妹呀、把手牵。对对，前面特别正经的在那唱。一早啊，看到了满山的红杜鹃。哎呀，一到那就疯了，可好玩，笑死。因为很难往上唱，调太高了。我跟猪也很搞笑，我俩跟他唱麒麟呢。俩疯子。我俩已经疯了。别管了，我跟猪就是我们两个人某一种程度上就是还挺默契的，很同频。对，很同频。